今天是什么东西？灯泡棒棒糖，它跟灯泡是1:1的大小。买的是柠檬口味的，而且它上面有写警语哦，不要不信邪，肯定进得去嘴巴，但是出不来。我才不管它，好硬哦。我们先舔一下好了，不难吃，就是棒棒糖。然后我们塞进去哈。傻小啦，你的 S 以上